老三啊，平安，平安。老三讲过的，老师甲讲过，真正的敬拜是一个无完全的人，经历着上帝的接纳，真心来到伊的面前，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伊。所以邀请咱所有一块的姊妹，用心、用心唱歌来和咱的主，号召起来。因为咱知，咱有更加好，有得伫个样，因为咱知。